为什么出门之前呢，一定要跟狗狗说一声呢？因为啊，当你轻声的跟它说在家等我回来啊，它就会啊安静的信守承诺，在家里啊耐心的等你一整天。如果你要是匆匆忙忙的关门就走了，没留下只言片语，那狗狗有可能一整天都茶饭不思，它一直就在那门口盯着门，狗狗就会躺在门口啊，满心焦虑的揣测你是不是再也不回来了。狗狗并不害怕短暂的分别，它害怕的就是这次分别之后啊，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狗狗害怕呀，再也听不到你回家时候那熟悉的脚步声，它也害怕呀，再也看不到你回家时推开门那亲切又温柔的笑容。所以一定不要忘记，每次你出门之前一定要给毛孩子一句安抚，它才能够安心。你出门前会跟毛孩子说一声吗？评论区分享一下吧。